这些不能看。有什么不能看？不能看。让我看看你。不能看，不能看。干嘛呢？嗯。看见星星坠落，一去就是1500年。我在你星星眼里看见一束光，轻盈在想。1500年，你在这儿待了整整1500年。你割舍掉了自己心中的玉米，把自己变得像一座冰山一样，就是为了等待舍生取义的那天。这一天终于来了。这世上恐怕没有比你更傻的人了。凝成她，我是你，你也是我。看见星星坠落，这些不能看。有什么不能看？不能看。让我看看你。不能看，不能看。干嘛呢？嗯。看见星星坠落，像桃花，像烟火，无数彩虹把我围绕。你我心间永不过。那天晚上你我逼婚，尚未成婚，自然是要以礼相待。亏我还内疚，还给你准备礼物来着。你走之前你都得还给我，没准我以后还留着给别人用呢。你给谁用啊？当然是我未来的夫君了。若是我再成婚，我一定找个知冷知热会疼人的。他心里没有四姐，就只有我，只对我一个人掏心掏肺。自然是听不下去了。待我亡故之后，用圣辉将我的墓封死，不可留一点缝隙，免得我墓中冒出绿光来，与日月争辉。今日多亏有你，临别之际有些话本君如此方才说得出口。初见你时只觉得你口无遮拦，顽劣不堪，甚至觉得与你避之而不及。但是待与你相识种种之后，发现你的聪慧，这心胸有时连本君也难及啊。方才之事竟然令本君有种似是已经相识甚久的感觉。可细算下来，离你上天才不足半年，此去归墟本君难逃一死。天界既许了你做天妃，纵使本君身死也能保你一生无虞。你说过你讨厌本君，本君倒是庆幸了，你继续讨厌我吧，这样你的生活才能了无牵挂。